今的穆安国是公主保下的，明日之事也只有公主可以力挽狂澜。公主，可知他们商议的是什么？他们要迁都啊！迁都？李谦是外姓藩王，手握重兵，无诏入宫，形同谋反，还望陛下从重处罚，以儆效尤。臣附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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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廖相确实跟之前不太一样，也不是，是我们都变了。配上其他房子，以毒攻毒，毒性平衡，制成舍生房子已经用了三个月了。三个月？用了三个月了？这么算来，太皇太后也时日无多了。关注腾讯电视剧微博和微信公众号，提前解锁更多剧透。